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第一集的 Podcast 的频道。想要跟你一起开 Podcast 的念头大概已经有半年了，这么久哦。太阳就是巨蟹座，可是我上升是水瓶座，我的月亮是狮子座，不搭嘎的三个组合集中体。我随时拿出一个痛来，应该都可以有点共鸣。大家比较想看到我的脸吧？对啊，你最漂亮。我突然说，如果我们不是情侣的话，你会跟我当朋友吗？我觉得大家又看不到，我就会翻白眼。影片开始之前，要帮我们订阅、按赞跟开启小铃铛哟。来个啾！频道会员全面优化，欢迎加入贝果果！耶！大家好，我是卡卡，我是贝拉，我们是阿卡贝拉，欢迎收听阿卡贝拉不唱歌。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第一集的 Podcast 的频道，好兴奋，好期待哦！耶！我们现在跟大家分享一下为什么要叫这个名字阿卡贝拉不唱歌。应该会有很多人对我们什么取这个名字感到很好奇吧？你唱歌太难听吧，然后大家觉得我们有侮辱这个阿卡贝拉的名字，所以我们就是要取说我们叫阿卡贝拉，但是我们不是唱歌的阿卡贝拉。哦，是哦，对，没有，是因为我们之前开 YouTube 的时候，时不时会收到一些抱怨，然后骂我们说，为什么你们要用阿卡贝拉这个名字？搜寻阿卡贝拉都会看到你们，我不想看到。对，然后他就说他想搜寻唱歌，为什么都是你们？然后我就想说，可是我一直就叫卡卡这个名字，然后贝拉就一直叫贝拉这个名字，从小到大都是，所以我们加起来就叫卡卡贝拉，当然很顺就叫阿卡贝拉。我觉得当然也没有那个意思，反正我想说那就做个区别嘛 ，Podcast 就叫阿卡贝拉不唱歌 ，OK？ 这样大家以后搜阿卡贝拉就不会搜到我们了，至少你看到不唱歌的时候会知道哦，这个不唱歌。但是贝拉是歌手。哦，对啊，我会唱歌，而且你的单曲还快出了。对，那我们就来分享为什么我们要开这个 podcast 好了。我觉得想要开 podcast 其实还蛮多原因的耶，因为说实话我自己非常习惯听 podcast 的，然后已经好几个月就蛮常听 podcast， 我就发现其实我也很想要跟你一起聊聊看不同内容，因为 YouTube 通常还是会有一些主题性的限制嘛，或是一些企划，可是我其实很喜欢天南地北的聊天啊，或者有很多奇想要跟你一起开 podcast 的念头大概已经有半年了。这么久？你知道我就是一个会想很复杂的人，然后想的比较慎重，我就怕我不能负荷。然后我们之前不是本来想说开工作内容相关的、职业相关的，但想一想又觉得好像有点太严肃了。我自己也很常是在头脑需要稍微放空的时候，我想听 podcast。例如说，我就是在打手，或是我在通勤、在搭车的时候，然后我又不能滑手机，因为我头会很晕，所以我就直接拿来听 podcast。我就觉得，我边看外面的窗户边听 podcast， 我就觉得哇，其实还蛮疗愈的。然后听到一些生活上的碎片啊，或者有趣的事情分享，或者听到一些时事啊什么的，我就觉得，其实我也有在利用到这个时间，但是又不会让我觉得压力很大。我自己就发现，我们平常不是很常乱闲聊嘛，我就觉得其实还蛮好玩的。我们可以不用只是单纯分享情侣生活这件事情上面，主要也是因为我们最近1年多其实减少了蛮多直播的，就是因为各种原因嘛，而且也因为直播都是固定时间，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参与到的，所以我就在想说有什么方式可以更好的陪伴大家。自己在吸地板的时候听着 podcast 的时候，就想着，如果我们的贝果们可以在通勤啊，在当那个薪水小偷的时候啊，或者可能肚子很痛上厕所上太久啊，或者泡澡的时候都可以听 podcast， 然后就有一种我们陪伴在身边的感觉，我觉得好像也不错我们陪你一起泡澡哦。对，如果 Blackpink 开 podcast， 我应该超开心，我就每天都开。可是你就听不懂啊。对啊，但所以反正我现在就开 podcast， 我觉得诸多原因，然后听起来好像百利而无一害。评估一下发现，其实也没有想象中那么复杂，好像就可以来玩一下这件事情就希望大家也会很喜欢啦。我已经写好超多不同的主题了，我觉得这个很适合我。为什么？没有镜头的话，我好像可以就是更乱聊一些有的没的。我们有镜头，我们同时有拍影片对啦，我们现在就正在面对。我的意思是说，就是多一个地方，感觉可以胡言乱语。我觉得我们可以胡言乱语，我们就可以很轻松。要是真的有一些真的不太 OK， 我们就把它剪掉，其实也没差。对啊，然后也不会就是拍到太多丑照，应该吧。
应该吧。我们来分享一下大家预计可以在我们的 podcast 里面听到什么内容。我自己除了我们常常分享的情侣生活之外，我觉得一样还是会想分享，但是我自己会想分享很多各种突发奇想的闲聊趣事，就是我们常乱聊天，然后或是那种心理上的变化啊，看书的分享或工作上面人事物的分享。例如说我自己就是去年你不要给我录 podcast 还给我翻白眼然后想睡觉你现在就是要聊天，大家看不到我的脸，大家就会想说为什么都凯凯在讲话，贝拉到底在哪里？又睡着。等一下录一录就听到这样我真的会揍你。开始磨牙，想看滴滴想看 YouTube 影片版，就会看到贝拉一直在翻白眼跟放空，我就很傻眼。我刚刚聊到哪里，我都已经忘记了。分享生活趣事、人生经验。OK， 对，你就是最好都不要分享啊！啊，你最好都不要分享啊！你刚刚讲为什么听起来有一种好像看不起我的感觉？没有，我是在提醒你。好哦，我觉得你的口气有点你知道我现在自信心很容易被受到打击吗？真的？为什么？我现在有点脆弱。为什么？不是，就像我刚刚分享的我就是去年刚走完20岁，我正式加入20岁。20出头岁。OK， 你不要这样讲，你已经也20岁尾声了好吗 ？OK。这20到30岁期间，我尝试过很多工作嘛，然后做过各种创业啊，也打工。没有打工哦，我打工就在餐厅打过工，就是创业，然后跟很多人相处嘛，然后后来遇到你一起拍 YouTube 影片啊，然后直播啊，算是完全到一个新的领域。可是我觉得我就是一个心理变化非常多的巨蟹座。太阳就是巨蟹座，可是我上升是水瓶座，我的月亮是狮子座，好麻烦，听起来就好麻烦。我自己听起来也超麻烦，我真的不是很想要我常常觉得，如果上帝视角在看我这个人的话，他故意的。我觉得我应该就是常常处于坐着，然后看起来没在干嘛，可是头很痛的状态。因为我自己就是一个有很多水瓶座的奇特想法，但是我有巨蟹座这种水象星座的超级优柔寡断跟不自信。但是我的月亮是事业心极强的狮子座，而且非常不服输。哦，真的，你工作的时候超级无敌明显的。可是就是你知道，我就是各种人格分裂的感觉，我觉得很烦。就是我想要很强，可是我很多时候我很想要很理性，但是我会被心里面那些巨蟹的过度感性给卡住。所以我就有很多心理的情绪什么的需要去处理。可是工作上我又需要看很多工具书，所以我同时必须为了安抚我这只巨蟹座，我要看很多心理相关的书，然后可能找很多人聊天啊、抒发啊，或是缓解我那种每天被自己弄得烦躁不安的感觉。你已经在叹气了。就是我自己也觉得蛮累的然后同时我要满足我巨蟹座的这个个性，我就一直得去看很多工作书，就我要看心理书，也需要看工具书，然后去上很多线上课程，去补足我那种好胜心跟好奇心还有求知欲。同时我还要安排我的你不要给我翻白眼又看不到，大家又看不到了大家有影像版的就同时我还必须安抚我的水瓶座的心理，所以我得去看很多艺术的书、故事书、历史故事，然后各种很脑洞大开的影片。你不觉得我好像真的就是这样的人吗？我3种都得看。我也是现在讲一讲才发现，原来我是这样子的人。这样子，我觉得想起来我好像好一点。你比较单纯一点，你知道，我就是很多龟毛的星座放在一起的人。但你不觉得单纯是一种好事吗？我常常觉得不用生活的这么累，然后可以像你一样这样头脑简单，也是蛮好的。谁有头脑简单啊？我只是想事情没有那么复杂，想法比较简单。我觉得我都遇过了，那就算大家没有像我这么复杂，可是应该至少会中一个吧。就是心里面那种痛，我是大家的3倍痛，我随时拿出一个痛来，应该都可以有点共鸣，然后我可以分享我可能中间怎么转变啊，然后怎么样去调节自己的心理，调节自己的想法。我就觉得真的应该可以有点帮助，但又是可以蛮好笑，因为这集就是让大家知道我就是一个水瓶巨蟹加狮子不搭嘎的3个组合集中体。集合体怎样？差点讲脏话哦！你要讲数字8，对不对？反正我觉得我们就是完全在 Podcast 上面，阿卡贝拉不唱歌这个节目非常不设限的去聊任何天。然后我也很想找很多厉害的朋友，或是有趣的朋友，不管是聊感情、聊工作、聊生活，我觉得都可以。然后我已经列好一长串的名单，然后趁机还可以自肥一下，因为以前 YouTube 的频道我们可能还是情侣生活为主，所以很多时候我们想找来宾，但是不知道要怎么找。
因为不好找。应该说，因为 YouTube 的话题比较局限性，然后可是我们在 Podcast 上就是整个大展开，让我有一种心理大解放的感觉。我就可以找很多我自己其实想认识，然后可是认识不了的人，直接写 email 过去，你要来上我 Podcast 频道吗？可不可以来跟我分享什么？就是你要假借工作之名来自肥那样子。那你可以邀请韩韶禧吗？可是语言可能有点障碍。对耶。我怎么没有想到？好，你就说头脑简单，因为我就只是想看到他本人而已。OK 啊，交给你们自己去邀。好，我们就是打算做这么多事情，然后我们 Podcast 会上传到所有 Podcast 的平台，然后同时我们会拍影片版本，剪辑放在 YouTube 上面。但其实听声音应该是都一样，但是如果你想看到我们的脸的话，你同时可以去看 YouTube 哦。大家比较想看到我的脸吧？对啊，你最漂亮，你最美。你最美，我就是那个多余的人。Okay? 我是红花，你是叶，听起来很有文学气息。我觉得至少你没有说一朵鲜花插在什么上之类的。哦，我有那么糟吗？没有那么糟，所以我没有讲这句话。我觉得当叶子蛮好的啊，鲜花容易被折枝，你知道吗？路边的野花不要采。那朵开的最漂亮就是先被折断的那一只。OK， 每次都聊一聊，聊到旁边，反正就是大家可以各种去选择你想要看到的平台，然后我们也会分享一些近期的闲聊，因为我跟贝拉常会讨论一些就是不知道为什么要讨论的东西。对，不管是那种很异想天开的事情啊，像是我常会跟贝拉说，你不觉得很奇怪吗？为什么我是住在我的这个身体里啊，你是住在你的这个身体里？为什么我看到的是你？为什么不是其他东西？然后我就会。大家又看不到，我就会翻白眼。他就会无言，他就说：“你想这些要干嘛？”你知道，因为我很常想这种超脱自然的事情，然后我每次只要一想，就会突然觉得我自己有这么重要吗？我现在拘泥的这些小事，我现在拘泥的这些小事有这么重要吗？没有。很多人会说：“哦，我们就是一粒沙尘，然后这个宇宙这么大，地球那么小，我们不过就是灰尘中的灰尘中的小灰尘，连单细胞都不如的那种存在在宇宙中，就会觉得我现在担心的事情好像真的就也没什么。然后再看看啊，我现在在这，你现在在这，那怎样，就会觉得我为什么要这么注重自我？这是我的水瓶座人格出现了。但是啪一声，我的狮子座又会出现说：“吵屁哦，你水瓶座滚一边，你跟我去工作。”然后我就会就是你知道，就同时出现各种不同的分裂人格在这里。我们也会在生活上聊一些莫名其妙的事情，像前几年去木栅，就是我们搭猫缆上去猫空嘛，我就在边喝着麻油面线，边吃了炸香菇，然后觉得好好吃哦，然后边吃了金沙排骨。想到这个，推荐大家就去那个猫空的山中茶这个餐厅，景色很棒，重点是餐点不贵，而且超好吃。唯一可惜的就是他没有卖炒槟榔花。你可以推荐他们，你跟他说，如果有一盘炒槟榔花的话，你们生意会更好，因为你每天都会上去吃。我超想吃炒槟榔花，而且要炒得好吃。但反正我就是看着绝美的景色，然后吃的东西，然后就看起来一片祥和，然后旁边还有美人贝拉相伴的时候，我突然说：“如果我们不是情侣的话，你会跟我当朋友吗？”然后我就回答说：“你这样子问有点不太准，因为我们认识了很久。”然后我就认真问他一次说：“假设我们不是情侣状态，但是你已经认识我这个人，认识得这么熟，你还会想跟我当朋友吗？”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觉得 no。我很认真，我真的很认真在思考，我到底会不会跟他这个人当朋友？但我觉得我的答案就是 no。为什么？我还是不知道答案呢。听你刚刚那样讲，我觉得你太多人格，我觉得有点麻烦。可是你现在跟我在一起4年多了，你有后悔吗？所以我没办法。不是，可是我现在还在一起耶。我有时候就会觉得跟贝拉聊天聊一聊，就觉得我们明明在一起4年多，然后每一天朝夕相处，工作也在一起，睡觉也在一起，从早到晚都在一起。我好像也很常不认识他。譬如像刚刚啊，为什么？你就已经跟我在一起4年多，然后我问你这个问题，然后通常正常的另外一半应该说，我当然会跟你当好朋友，不然我怎么跟你在一起那么久？然后结果你就跟我说不会，可是你还是跟我在一起。情侣跟朋友就不一样啊，所以你可以以情侣的身份接受我有这么多人格。对啊，情侣的包容比较多吧。哦，那你真的对朋友包容度极低，对情侣的也不是说极低吧，因为情侣你在一起了你就不能选择啦，朋友你可以有很多个选择嘛，你一次可以好几个朋友，你交往你就不能好几个然后在那边选择啊，又不是选妃，所以如果你选定了你跟他在一起，那你就要包容他的所有，因为你就是选了他。但如果是朋友的话就没差啊，我今天不跟你当朋友，我可以跟其他人当朋友。
OK， 对吧？大概懂吧。我觉得我懂你，但你好像没有懂我。那如果是我嘞，你会想跟我当朋友吗？会吧？真假的？为什么？当朋友可以做很多选择啊，你什么都不会，你就是长得漂亮，所以我就是想看漂亮的事物的时候再找你当朋友出来喝咖啡就好了。真棒！然后要出去玩的话就找别人，我带出去很有面子，类似吧？好像跟你讲，我是一个配件，是不是？反正就是我们会聊这种诸如此类很莫名其妙的问题，然后好像有一种重新发现对方的感觉。所以有时候我常常觉得贝拉很无聊，很多事不敢做，但是有时候跟他聊天的时候，就会觉得我们在一起400年应该都没问题，因为他很多话都讲一半，然后也不讲完，所以我可以下次继续挖掘一下他到底还想讲什么。然后他逻辑有时候也是理性中带点莫名其妙的感觉。我觉得我好像有点是这样子，就是你大概有一点水平，而且因为我觉得我不太会表达，所以我觉得我有时候你的表达超怪的好不好？对啊，所以我就想说，我有时候讲事情好像很难讲，但也没关系，反正我下次再补充，先讲这些，然后明天讲这些，然后我就会常常觉得你到底是谁？我常常跟他出去，然后听他回答，我都会说你到底是谁？你确定没有坏人吗？你确定不是平行时空的人吗？我就跟你说，我的灵魂在一个比较高的维度了，然后我的大脑跟不上我的灵魂。哦，是哦，对，真的很厉害，真的是灵性的人耶，高级的灵魂，难怪你喜欢紫色，对吧？紫色的灵魂，紫色的台中。光这种闲聊就可以做很多主题了。你要不要看一下我大概已经写好哪一些主题了？好啊，我写好一个主题叫做我翻白眼，怎么那么多？巨蟹座的优柔寡断配上天秤座的冷静理性，然后还有当 I 人被强迫变成 E 人，这不干我的事啊，这就是你的事啊，这不干我的事吧 ？OK， 大家想听的话，我们会另外拍一集影片分享给大家哦。我常常讲这句话的，因为老高都会讲这句话，所以我现在不会，他是说我想一下关于这个部分，我们会再拍一部影片跟大家解释啊，他都会这样。有像吧？对对对，关于 I 人被强迫成为 E 人，我们会另外再录一部 podcast 跟大家解释啊。后面是那种突然有鸭子进来的，因为你刚刚就这样讲啊。我还写什么脑袋里的噪音快把我逼疯了惊叹号，然后还有小时候的痛到底有多痛，然后再聊小时候心理创伤，好想做胆小鬼但又没办法，我不要再当胆小鬼了惊叹号，这是在抱怨贝拉胆子太小。当胆小鬼很好你先不要吵。然后还有这些年吃过的苦真的有够苦，挂号哑巴吃黄连真的有苦说不出，年轻时遇到的鸟人鸟事抱怨一箩筐之类的。然后还有狮子魂大爆发，结果人生第100万就这样没了，不要轻信朋友口中的名牌。然后还有用上帝视角看自己，会想跟自己当朋友吗？不会。我们要爆雷了，下次就没什么好讲的了。这一集就只有2秒啊，就是先讲个主题，然后我们就回答不会，然后这集就结束了。好像可以耶，然后前面业配讲1分钟，然后主题讲3秒。好，我就是先给大家大概期待一下，预计可以听到什么东西。好，我们现在就分享一下这些主题，让大家可以期待一下会听到什么。然后最后提醒大家，你们可以到 Apple Podcast 或是 YouTube 下面留言。听说啊，我们每一集如果都有被留言，然后还按5星的话，就会对我们很有帮助。类似我也不知道，因为听说100万之类的吗？应该是没有哦。我听说 Podcast 好像没有演算法，我有规划啦，就是最后你们都可以在我们每一集的 Apple Podcast 跟 YouTube 下面留言，对我们提问问问题。然后我们每下一集我们就会在影片的最后面回答大家。然后就是挑几个问题来回答你，不管你是有烦恼啊，还是想要鼓励我们的话，还是有你们觉得好期待的事情啊，或是你们想给我什么建议啊，然后帮我们按5颗星，好像就会看起来很厉害。一定要按5颗星哦，就像你今天去搭司机的车，如果司机没跟你聊天，就要给他5颗星。好，那这期 podcast 就到这边结束喽。我跟大家一样期待。拜拜。